大家好，我是爱旅行的老张。今天山西晋中的寿阳县啊，空气质量非常高，无论是能见度还是这个视野都相当不错啊。老张今天也和大家讨论一个问题啊，大家都知道我们做自媒体有一些大咖做得非常好，比如像一个人穷游中国的李英文，他现在的粉丝量是将近200万，也就是195万啊。老张现在呢是3万的粉丝量，他的粉丝量是老张的将近70倍，当然他的收益肯定会更高。如果按照老张粉丝量和他的粉丝这个数据对比，这个倍数算，李英文一天的收益应该在8000块钱左右。8000块钱按照1年365天减掉一些不能出行的，那他应该稳稳的收益在200多万。200多万减掉的税费，一些其他的杂七杂八的一些旅行费用，一些杂费，李英文一年的收益应该稳定在120到150万之间。大家觉得老张这样的推算有没有道理？觉得这样科不科学啊？因为老张也经常关注李英文的视频制作，包括呢，他把中国基本上都转了个遍了，所以受到很多的网友，包括本来很多旅游爱好者又没有时间出去玩的，这就是老张今天的收益，不到83块钱。而李英文呢是老张的将近70倍，按照一年这样的收益啊，李英文应该稳稳当当的有120万到150万的收益。大家看一下，总共是发了有18000条的视频包括文章在内啊，所以李英文这个收益还是非常高，也是非常成功的一位旅游 vlog 领域的作家啊。所以现在好多人都开始做这个行业，大家觉得老张说的有没有道理呢？